国师啊，这走了一路也口渴了吧？来，喝口我带的水。哎呦！林门主，接下来怎么办？接下来，不是烧紫藤吗？可那魔僧手上的转轮里什么都没有，咱们接下来要怎么找？那些紫藤早都已经死了呀。死了？方才你出手时。 他马上护着妖精法力，我猜紫藤就是在那里，如今应该已经死了。你撒了这个？这是血盐？极乐塔，我听太后说，这个极乐塔是光庆帝为了求子而建造的，但是陛下又说，根本就没有此事，而只是传闻。 小心！ 方小宝，你最近很有长进啊！自创的夜雨占星山，怎么样？你最好别被狄飞升看到，我怕他会缠着你比武。 谢你们的帮助，木藤我拿走了，你就在这极乐塔中往生极乐吧。哼！糟了，木藤被抢了。没等等，在鼎里呢。啊？刚刚我借门外光眼交错，所以故意只说了一半。木藤爬出来，吸了这南师已经几十年了，没得可知之后。 这个木藤便会回巢休眠，罗摩鼎就是他的巢。你打开看看，还真在里面。整座极乐塔都是嬴妃的计谋。光庆帝呢，无法生育，
嫔妃想要得到一个子嗣，策划了整件事情，无非就是要等他当上帝后，掌握实权。他就删光了这个极乐塔所有有关记录。这个风暗龙术师，随着极乐塔深埋在地底之下，因此他满腔愤怒，画了这些，最后在这里活活等死。可如果光镜帝的儿子，便是这南印术师之子，那大西自光镜帝之后，皇家就已经断了血脉了。此事若传出去，天下必定大乱了。所以这个极乐塔，必须永远是个秘密。是不是你们？这种时候说不清就跑。这密道，还有极乐塔，都是假的，都是你们的戏。给我拿下！准备撤。不谈条件你就救我，不怕出去我对你再动手？狄盟主，嘴硬心软这一套呢，你还是留给小丽瞧吧。我去过狄家堡，你与单孤刀合作呢，无非就是想从他身上骗走龙魔鼎，来解你身上的藤术。Thank you.
的石心一刀斩。师父，他果然什么武功都只会教给你。这是师父的逍遥独步剑，是我们拜入师门，师父教给我们的第一套剑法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你不可能用这种入门的武功就赢得了我。别以为你说什么鬼话我都会相信。击败你何须全力以赴，从前如是，今日亦然，过去都是我让着你罢了。现在我便用师父传的第一课，清理门户。你武功上赢得了我又如何，到头来整个局面还是在我的掌控之中，到头来赢的人还是我，你就等着受死吧，轩辕小护驾。方多宾，你这个不孝子。木藤到手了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老爹，取血。木藤乃是当年宣公主的血所致，主人是宣公主的血脉，为什么不能克制木藤？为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看来老天都在帮我。事到如今，我看你们能奈我何？上！Thank you.
你拿望川花去救陛下了，？前仆后继想要你活着，可你呢？你就这么不在乎自己的死活吗？不行，我是一定不会让你死的。我这个徒弟果然是没有白手。与你决一死战，十年了，让我再见识见识你的少时剑。李相夷是死了，他的剑未死，横扫天下容易，断相与太监不易。果真想做个死人，也没有那么容易。如今内力所剩无几，不是你对手，还不如来个自行了断。让你杀我，总是不易的。与君一战，犹不能胜。君无勇之处，世所罕见，心悦诚服。
今时隔多年，沉疴难起，剑断人亡，再不能赴东海之约，未为憾事。余感念君所赠之忘川，然终有负君之所望。江山多年，变化万千，去去重去去，来时是来时。方多病袭我之功法，资质上佳，不暇多日，定不在明月沉西海之下。君今无意逐鹿，但求殿服。李某已去，若君意不平，足堪请其代之。李相宜，绝笔。